我们这一群老师，我们的同学们，我们都是学这个视听相关的这个专业的，所以呢我们就会做影像，然后能够做片子，这个是我们的一个专长。因为我们学校门口呢有这个长长的这个盲道，所以我们就在想，这种物理的盲道是有了，怎么样去建设一条这种所谓的精神文化上的这样的一个盲道。最开始我们是一个5步的小目标，然后完成了之后我们定了30步的小目标，后来我们就这个机制运作比较成熟之后呢，我们就定了一个1年104步的目标。这104呢，就是希望说全年有52个星期，我们希望中国的盲人朋友能够每周欣赏2部电影，我们希望他们能够看电影的频率能够达到甚至超过我们普通明眼人的频率。视障志愿者的队伍有800多人，然后同时我们也在全国成立了这个我们叫百校联盟，号召全国的大学生们都能够加入到我们这种服务视障朋友的行列当中。我们之前经常说，就是志愿者和视障朋友之间是一个双向奔赴的一个过程，我们在去帮助他们的同时，我们其实也得到了他们的鼓舞和帮助。光明院这个志愿者项目没有一个中途退出的同学，基本上来就是从大一或者研一来一直到他毕业，甚至有些同学已经毕业了都没有离岗。借由让盲人朋友们看电影这个事情，能够让视障朋友们更多的，残障朋友们更多的出现在大众视野里，我觉得他们的需要被看到，是真正他们融入这个社会，我们一起去奔向共同富裕的这个很关键的一个点。